小哥最近买了一只鸽子，没想到刚养了1天，肠子差点没悔青。刚到家的第1天，小哥就将鸽子放在院子里玩耍，万万没想到鸽子给他惹了大麻烦。原来这只鸽子是个小霸王，当他看到院子里有几只小奶猫时，他顿时勃然大怒，冲过去就去啄小猫咪。这下小奶猫可遭殃了，被鸽子揍得毫无还手之力。小奶猫哈着气还想反抗，哪知道鸽子更凶了，差时间就将小猫揍翻在地上。也不知道这只鸽子哪来那么大的火气，无缘无故的就去胖揍小猫咪。难道它上辈子和小猫有仇吗？主人一看，这怎么了得，咋有这么凶的鸽子？你以为就这样结束了吗？紧接着，只见气势汹汹的鸽子又转过身来去啄另一只小狸花猫。小狸花猫当然不服气啊，它还想还手呢，哪知道鸽子像母鸡啄食一样，对着小猫啪啪啪一顿暴揍，把小狸花疼得赶紧逃之夭夭，躲到了2米多高的柴垛上藏了起来。看他一副惊魂失色的样子，看来是被吓坏了。这时，一只大黄狗闻声赶来，当他看到鸽子那个凶神恶煞的模样，他吓得赶紧躲在了门外。主人见状也暗暗好笑，怎么连狗都怕鸽子呢？主人为了让鸽子见识一下猫咪的厉害，将母猫扔了过去，没想到母猫也怕鸽子，别说去保护它的孩子，自己吓得先跑了。鸽子站在地上骂骂咧咧的，似乎在向小猫们挑战。小猫都领教过鸽子的厉害，哪里还敢过来应战呢？但是你以为害怕就没事了吗？紧接着，只见鸽子又冲过来，当着母猫的面就去猛啄小奶猫，没几下子就将小猫打翻在地上，猫咪估计都疼坏了。主人一看暗叫不好，连忙过去训斥鸽子，制止了它继续欺负小猫。没想到鸽子脾气还挺大的，看到主人不仅不害怕，而且还一脸的不服气，看样子还想过来啄几下主人呢。小哥看他一脸的凶样，骂得更凶了。这下鸽子才知道害怕了，他拍拍屁股，一溜烟飞走了。临走前还嘀咕了几句：“此处不留爷，自有留爷处。”最后，小哥刚买的鸽子就这样逃走了。